这几天哦，有真侪水稻茶顺高屏溪流落来，蹲伫林园线尾的月牙湾，加在是无影响到线尾渔港渔船的出入。高雄市政府嘛赶紧摒扫，嘛呼吁渔船的出入要爱细腻。真侪水稻茶拢掉伫咧岸边，官手找人载机继续伫咧清。0728高雄山区落大雨，长期的石瓦甲废弃物沿高屏溪或者是洋楼，蹲伫咧林园线尾月牙湾附近。土石流就会一直拉流下来。流下来的时候呢，我们的洋流就这边的因为我们这边是交界嘛，所以大部分都往上，有洋流是往上的嘛，北上嘛，所以我刚好就带我们这边，我们林园是第一站。最多的水稻茶内面有一寡大大细细，敢若石头共款的籽，是台湾珍贵阿根廷，所以有真侪民众走来海沙堡采宝，想要早登去收藏或者是考刷。大部分的水稻茶拢是掉伫咧海沙堡，不过附近的小堡地要卡一寡，暗时作业的渔民爱注意。有一寡渔船法拢了是这个线尾渔港，阮希望咱这个渔民，若要出入这个港区的时阵，非常特别要注意。渔会讲，虽然水稻茶也无直接影响附近的线尾渔港，不过因为月牙湾因为刺激指南洲，这几年真侪观光景点竟影响景观，希望赶紧清理。现场的数量占库大概500吨，那昨天我们就已经进场集运，集运完成之后呢，我们依程序要请林务署进行有价木料的辨识。水利局讲，等林业四会辨识程序完成，会甲有价值的茶载去指定的场所了，结果再请厂商清理现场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